再来一期炫彩城更新之后上天桥的一个方法，还有几个实用的点位。然后我们先来到这个电梯，然后再来到房子的边缘，然后走到这个外围的最边缘的时候跳一下，就可以跳在树上，然后再往对面跳一下，再跳到对面房子的外围。然后这个点位的话，我们需要喊来一个队友，然后队友帮我们顶一下，然后队友顶一下之后，我们就可以跳空调。然后再就可以来到这个天桥了，非常的简单。然后我们还有一种方法，然后我们先来到黄色房间，坐上电梯，然后再上空调，然后再往外围跳一下。这个是第二种跳外围的方式啊，有两种方法。第二种方式还是比较简单的哈，然后队友再帮我们顶一下，就可以上来了。这是又一种上外围的方法，非常的简单。然后我们还可以再直走，跳下来，躲在这个地方，变成一个小屋柄。非常的隐蔽啊，收不者根本就不会被发现。然后再一个点位的话是先跳这个球上，然后再对准这个平台，然后轻松跳一下就可以了。然后我们再躲在这个后面，变成一个小一点的物品，非常的隐蔽啊，收不者不容易被看到。然后再一个点位的话，我们是先找到这个围栏，然后可以直接跳上围栏，然后再往前面跳，就可以来到这个树的最里边，变成一个绿色的物品啊。是不会被受捕者给看到的，非常的隐蔽的一个点位，变成一个小物品也行，非常的简单。好的，本期视频就到这里，大家点赞。